为什么会有就是十二月四号的报纸，十二月三号是十二月三号发生的事情哈、哦。立法院教育委员会，哦，陈伟霆跟教育部长的那个事件，如果各位都还有印象的话，我就不多做赘述了哈、哦。然后我们看到哈，十二月三号发生的事情，十二月四号联合报用头版头条，哦，头版头条来痛批。这边头版跟 A1 骂学生没有礼貌，然后当天中午清大就道歉，清华 大学就道歉。那清华大学道歉那天，因为是联合报头版头条报完之后嘛，新闻台就跟进，我们来看一则。有时候媒体真的很重要，也因此为什么媒体的发展跟大家这么有关系。我们要来看到这个报道呢，是清大的学生陈伟霆。昨天他在立法院的这个画面呢被高度的播送之后，很多人觉得他态度完全的淡漠黯然，无视于他人的存在。但是呢，言辞批评教育部长的同时呢，事实上这一段的这个声音是被截录的。整起的这个事件当中呢，如果有到现场的人可能会听到他当时质问的前后文都是在为学生发声。但是呢，有一个报道的媒体要来看到的是联合报，这回呢截录了他部分的内容之外，还以翻箱走板来形容他。虽然说的确有立委跳出来指责学生在凌迟部长，但言辞过于严厉。不过呢，对此批评部长的学生陈伟霆，他今天呢针对大家的疑问写了文章反击。我认为你是一个满口谎言的部长，我认为你是一个伪善的部长。反媒体垄断学生在立法院直接对教育部长蒋伟霆呛虾，还让他道歉来争取言论空间。联合报却以头版批评学生，却把部长骂到臭头，甚至以荒腔走板四个字来做形容。自己有点骂领导部长，这一点我觉得其实怪怪的。看您部长重视有什么不对啊？也不应该用这样手段哦，来那个等于是凌迟哦，凌迟部长。部分立委也认为学生行径太夸张，不过陈伟霆已经在脸书上反击，反批联合报莫名其妙，强调自己只是陈述意见。他是受不了蒋伟霆居然说他自己支持公共事务，认为他说谎，才用伪善来形容他。这篇文章已经被转贴了500多次，有1000多人按赞。当天在场的学生跟立委也力挺声援。教育部长用什么样的态度对待学生，那学生很自然的就也会用什么样的态度应他，我们很难给他什么好的态度。既没有藐视国会，更没有藐视行政官员。社会公民本来就有权利对公仆提出质疑。不容易见的立委隔空交火，让原本争取言论自由、反媒体垄断的美好善意，因为对议事规则的不同诠释，遭到模糊跟歧视。一电视综合报道。好、哦，我原本以为哈、哦，那可能是一天而已哦，然后新闻台都跟进，可是没有想到。十二月五号隔天哦，联合报会继续哦，继续。好、哦，据头版头条讲说，王金平说需要规范，变相咨询开恶例。我看到这个哦，我觉得是受不了，我都没掉。第一个，刚刚那则报道，我想说，黄伟哲跟罗淑蕾一起打光一狗嘛哟，我必须要讲。你们有到现场去吗？当然没有啊，啊只看了联合报的标题，跟清华大学一样看了联合报的标题就去做那个结论啊。对了，这样子是有一点霸凌部长啊，啊凌迟部长啊。你有看过15分钟的完整版吗？显然没有，搞不好连报纸的内文都没看，就去做那个 comment。 我们现在其实很多立法院立法委员的发言就是媒体记者。堵到前面，哎、欸，什么什么啊，发生什么事情，然后我就 repeat 一次给你听，然后他就做评论。哎、欸，你自己都没有在现场，你没有在现场，你怎么有办法说哦，他有霸凌部长、凌迟部长？心下软来，晶晶，我没空。好，隔天王金平说需要规范，变相质询开恶例。哦，他说怎么可以让学生继续质询部长？哎、欸，我们如果你跑过立法院都知道，立法院的质询就是10+2了哈，10+2这样去质询这样子。你可以要求他
好，宪法第67条之2，他就是讲说可以邀请专家学者或一般民众去列举报告，他不是第一个，陈伟霆不是第一个嘞。去年的3月7号我就上去了，3月8号我就上去，那时候是拿着宪法第67条之2说这样子没有问题，然后所以他们发了开会通知给我，我去。那陈伟霆是没有拿到开会通知，是因为郑丽君那时候来不及寄，所以在当天礼拜一的时候，他问在场的委员说，因为来不及，可不可以让他那个大家都没有反对，他再上去。状况是这个样子。好，那既然宪法都有规定，怎么需要规范？这个有很大的逻辑哦。为什么很大的逻辑？宪法、法律跟行政命令哪一个比较大？对啊，宪法跟大法官释宪是一样的。那你说要去规范行政命令，可以去凌驾宪法吗？这不是他个派你这一上。为什么要设置这样的一个方式？就是很简单，就如同有时候我们在法庭里面，他会要求那个专家，如果我今天立法委员要质询，很多立法委员都不是专业，某个部分专业都不是嘛。那我比如我质询你，你到底有没有引起禽流感疫情？你说没有，没有啊 ，paper 啊怎么样？立法委员不懂。那立法员就可以去找谁，他讲的对不对？你知道吗？他可以得到更多的那个讯息，而不是一味的被官员欺骗或牵着鼻子走。好、哦，他才会设置这样的一个规范在那边。好、哦，你看、啊、头版头条，然后 A2 跟 A3，、哦、前一天还要大，然后所以那天呢，一样，大家都拼命做，一样在做那个新闻，然后甚至什么？那天清华大学的学生就动了一个，开了一个大学精神遗址的一个活动。好，其实在今天清大的这场活动，不只是学生参加，有一些清大的教授现身力挺，但是还要带你来看到，针对是清大的荣誉讲座教授李嘉彤他的想法。他认为呢，陈伟霆的表现让他想到是文革，他说如果今天对象换成了是黑道，他还敢这么样说话吗？没有，绝对没有指责。有，你说我们没有管教好，就是我们老师没有管教好，所以我只是要你们我们老师没有管教好。当着同学的面，清大社研院教授李林赞和学务长呛虾，全是为了支持陈伟霆。他那个精神，参与公共事务的精神，也是我们一直在教他们的。所以我们觉得我们没有教错。看到大家今天这么多人到这里，我想清华大学的大学精神并没有像我们所看到校方所表现出来的差异。林赞不了解，本校的声音导所指称陈伟霆的不当行为违和。质疑作为为何？陈伟霆事件，清大竟然发出道歉声明，教授们个个不以为然。除了健身力挺，清大动力机械系教授彭明辉更在个人部落格发表这篇名为《陈伟霆错在哪里》的文章，认为陈伟霆诉求清楚，因为不满教育部长当面说谎才会情绪失控，校方却称这是质疑作为。里头更抨击说，有人认为陈伟霆的发言让人想起文革，这种人真的无知到极点。这番话显然。冲着清大荣誉讲座教授李嘉彤而来。有一点点啦、啊，文革就是那种斗到斗手，把知识分子斗到斗手的那种样子，就好像自以为了不起，他好像他是正义的化身。换一个人，对方是个黑道，你敢讲这种话吗？那黑道在外面不法无天，你怎么不去骂呢？李嘉彤认为，陈伟霆对教育部长蒋伟宁摆明是在欺负好人，恃强凌弱。但整起事件从头到尾，谁才是弱者，恐怕还有很大的讨论空间。而事件主角之一的蒋伟宁，则是发出声明，表示个人受伤事小，但对教育及社会冲击事大，各界应该共同努力，让伤口尽速复原。一点是综合报道。